造假到这个程度啊，胡搞瞎搞，有把人命当回事吗？新北市的桥梁检测落到了万桥峰的手上，在规范上面，桥梁检测跟品质查证必须要有两个不同独立的单位来加以进行，结果全部落到了万桥峰陈明正的团队。万鼎工程顾问公司明明知道实际在做检测的是万桥峰的团队，他竟然还跟新北市政府推荐由万桥峰的团队来进行品质查证。新北市政府知不知道万鼎已经把它转包给万桥峰了？你明明知道他已经转包给万桥峰，结果万鼎告诉你 QA 要给万桥峰做的时候，这个新北市政府要核定同意才能够交给万桥峰做。万桥峰自己做出来的检测D 等于一，桥梁状况良好，结果后来有人去投诉啊，这个桥梁状况良好，实际去看，裂化的程度严重，急迫的程度要马上修理，怎么检测，怎么查核的？这种事情可以让两家公司私底下瞧一瞧就没事吗？这个抽验的结果呢？也是同样的显示 A 区跟 D 区两边检测的资料详实度都是100%，基本资料详实度99点多，这个也是接近100%，都是没有问题的。然后经这个交通部运输研究所所评鉴，结果是优良的。在这下面执行单位是万鼎公司工程服务股份有限公司，那外部稽核单位呢就有包括建行科技大学跟万桥峰公司，非常的明白，哦，就是结果优良。但是呢，我们掌握了这个万鼎公司有发函给万桥峰公司的一份公文，巡查的结果，他们发现大梁跟横隔梁沟有多处裂缝，这个 DRU 值啊均大于3，这个 DRU 值意思就是说它损坏程度是严重的。第二点有说检测不实，有引用前期照片，那为什么到最后查核报告详实度100%，然后这个运输研究所做出来的这个报告评鉴结果优良，执行单位执行 QA QC 是草率，好，我们认为啊合理怀疑这个部分齁，有重新检测全面彻查的必要。新北市你每一年花好几千万，你做出来的桥梁检测报告是这个样子，你根本没有把纳税人的钱当钱，没有把新北市民的安全放在眼里啊，可以这样干吗？